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橙子姐姐，今天就大家带我们的我的世界传送门。我们今天来玩传送门啊！我们之前呢给大家介绍了钻石传送门、天梯传送门、屏障传送门，对吧？这个漏斗传送门、栅栏传送门。那今天给大家介绍这个传送门啊，如果呢你们没有看上一期视频的话，可以看一下上一期视频啊，这个传送门也是非常的屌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来挑战一下我们一些观众说的一些其他的传送门啊，有人说岩浆，有人说铁针，还有人说玻璃呀、蜘蛛网啊。那么我找了一下，因为它这种液化的岩浆是没有的，有这个岩浆，铁针的话它并没有啊。然后呢，我就找到了你们说的玻璃呀、蜘蛛网啊，然后还有这个岩浆。然后呢，我自己呢又挑选了一些，比如说这个书架，我相信你们肯定会喜欢这个书架房的，对不对？喜欢的扣个1好吗？不喜欢的扣2。这个畅游在知识的海洋里面，是我为你们精心挑选的，对吧？一个传送门。我们今天呢要去这个传送门里面一探究竟。首先是我们的玻璃传送门，来继续看一下。哦，哇，全是玻璃。这我们好像来过，我们之前做过视频的。这个玻璃传送门呢，就有很多天梯、玻璃、沙子，还有沙粒，然后下面是一片岩浆。好了，回去了。哎，传送门在哪啊？在这儿呢，太白了都看不见啊，都是玻璃。好了，第二个传送门，蜘蛛网。哎，蜘蛛网这个我觉得应该蛮有意思的，过去应该会被碾死吧？哇，全是蜘蛛网，等让我们飞一下啊！我的妈呀，密密麻麻全是蜘蛛网，完了我找不到回去的路了，是在这儿吗？啊！救命啊！怎么回去？我怎么回去？怎么回去？天呐，卢！不行，这个视线太遮蔽了。好，我点了一下屏障回来了啊。觉得蜘蛛网这个是最恶心的一个，如果你是生存的话，你会一直粘在蜘蛛网上面，太恶心了。好了，还有这个地狱油块啊。地狱油块我觉得也很恶心，红红的，是油哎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哎，我们这个传送位置有点奇葩哈。可以开观察者去看一下。地狱油块就是这个样子。那边是门，我们要记着。地狱油块就是这样，红红的，血红一片，有很多天梯。下面是岩浆海。哎，什么爆炸了？那边爆炸，那边的岩浆把天梯触发了啊。好了，回去了。好，然后就是我们的炼药锅，没有错，锅也可以弄。想成为锅神吗？进入这个传送门，将会有千千万万把锅，让你炒菜炒不停，蒸菜蒸不停，涮炒涮不停，总之用不完啊，是不是非常爽？好，继续看看，再来一套官方互吹啊，看一下这个炼药锅，哎呀，好卡啊，这个锅，好卡这个地方，我的妈，太卡，好多天好多锅。啊，密区恐惧症受不了了，回来。还有就是我们万众期待的岩浆块，来点一下岩浆块啊！里面进去会不会烫脚烫死啊？我觉得完全有可能啊！生存的话不要进去啊，纯属在作死。让我们看一下生存啊！哎呀，啊，还开回去吧。当然这里也有这些啊，这也有地狱岩会好一些。哦，好卡！哇，爆炸了，快走！哇，不能来这个世界，因为这个世界它岩浆块会不会把天梯给触发了，对吧？也是有可能的。好了，接下来就到了你们最喜欢，你们喜欢吗？不喜欢的可以扣2啊，不喜欢的可以扣1，喜欢的可以扣2啊。但是这个是我为你们精心挑选的啊，里面富含这个从你们的小学到高中的一切教材用品，这个3年模拟5年高考，5年高考3年模拟。反正大多数就这样了啊，对吧？里面全是书，知识的海洋里面，你们应该很喜欢吧？咱继续看一眼，这个其实我之前做视频做过的啊，但我觉得还是非常有必要的，让你们再看一眼，让你们感受一下知识的海洋是有多么的辽阔，多么的爽，多么的对吧舒服。然后呢，哎，等一下，好了，走了，大功告成，我知道你们喜欢这个动作的。好了，接下来就到了我们的一个很奇葩，哎，在哪儿呢？哦，传送门在这儿。知道为什么我在这里又放了一个书架吗？主要是为了放这个。
没有错，它是传说中的。其实我觉得这个应该变一下啊，这样我去完全弄个东西。这个应该要屏障才能看出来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后面是书架，就感觉很怪。这样，我们把它弄一下啊。弄一下之后，你们就会感觉十分的舒服。好，然后再拿按钮把它点起来。然后再拿我们的这个点它一下，噔噔噔噔，这什么奇怪的传送门呀？按钮传送门，来，观众朋友们猜测一下，因为按钮的话它没有办法，对吧？直接待在空中，那么按钮传送门是什么样的？不是还创造吧，好吓人哦！按钮传送门会不会进去是一片虚空啊？因为按钮没有办法，对吧？我这里是放了屏障，它没有办法单独的在空中啊。来，继续看一眼啊。史前谜题，按钮传送门里面是什么呢？我怀疑会不会卡死啊？毕竟按钮传送门很怪耶。观众朋友们，在我等了20分钟之后，他都没进去。我重上了一下，直接进来了，但是已经卡死了，只能看到这一个画面，就是摁多按钮，还有一些 TNT， 下面是基岩。我电脑卡死了，我看一下我现在内存还好吧？因为它已经未响应了，所以已经没有用了。它已经未响应了，懂吧？动不了。给你们看一下，你们只能通过这张图片来看一下这个按钮世界是什么样子啊，极其的诡异。好了，我把这个画面关掉。观众朋友们，我好了，不想说了啊，那个存档不能用了，它存档直接崩掉了，我竟然忘记备份存档了。好可惜啊，辛辛苦苦建的那个墙人家没有了，不过还行啊，还好我们就是还剩下最后2个没有介绍，我们就只介绍这一个好了，就是这个门，火板门，铁火板门。走，继续看一眼啊，看一眼这个铁火板门是长个什么老样子。妈呀，我感觉这里也好卡，这都是些什么？但好雪白呀，看起来还这小东西还挺别致的感觉，还很多铁啊什么的。然后下面有很多天梯啊，最下面是岩浆，那个按钮门真的不能进。我跟你讲，我存档直接就进不去啊，我进了10几遍，那个存档都进不去，然后进去就直接就卡崩掉了，进去就直接卡崩掉了，好无奈哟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呢也就差不多到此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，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